2001年，杨幂凭借《宫锁心玉》大火，从一线跃为顶流。10年过去了，杨幂的市场号召力有增无减，仿佛活在热搜上，依然是稳顶流。娱乐圈大浪淘沙，红过的人很多，但能红10年，掰手指头也真的数不出几个。那杨幂是如何做到爆红10年的呢？大家好，我是凡人。在节目开始前，麻烦帮忙点个赞并关注一下吧，谢谢了。在杨幂的演艺道路上，有两件事让她至今都难以释怀。第一件是杨幂刚出道的时候的一场哭戏，当时她年纪小，又不是专业的童星出身，常常把握不好导演要的尺度，那场哭戏反复拍了好几遍都没有过，导演就直接走过去，站在她面前毫不客气地照着她的脸就扇了一巴掌，很快她的眼泪就出来了。杨幂后来说，其实不止打了耳光，就连身上也被打了不少伤，没资本没背景，哪怕被打了也是敢怒不敢言，只能默默含着眼泪拍完了那场哭戏。还有一件事，就是他争取了好久的角色被临时换掉，那部戏的角色杨幂准备了好久，当时剧组还要求他必须先进行培训，等培训合格了才能进组，杨幂想都没想就同意了，为了这部戏跑去培训了特别长的时间，培训完之后就跟剧组签下了合同，没过多久对方就把第一笔款项打到了他爸爸的账户里，相当于是给了定金，已经定下了杨幂来演。角色定下之后，杨幂就安心在家看剧本背台词，等着剧组开机，可谁也没想到，在临开机的前一天，对方给他打了个电话，直接告诉他，对不起，我们已经把你换掉了。这个电话对当时的杨幂而言宛如晴天霹雳，他使劲想自己到底是哪里做得不好了，为什么都要开机了还会被别人换掉。后来他多方打听才知道，原来是投资人的女友看中了他要饰演的那个角色。杨幂的人生转折点是遇到《神雕侠侣》里的郭襄，那个时候她演的郭襄眼睛里面可以看到星星，浑身充满着灵气，之后的杨幂开始有了一点名气，唐人公司觉得她很适合《仙剑三》里的雪剑，就过来借人。杨幂当时很喜欢这个角色，不想错过，但公司坚持不敢放人，跟对方拉锯了许久，最后是在经纪人的斡旋之下，杨幂才得到了这个让她开始小红的角色。可惜的是，小红之后的杨幂前路依然是一片迷雾，在很长的一段时间内她没有接到任何戏约。2011年，杨幂终于遇到了改变她一生命运的角色《宫锁心玉》里的晴川，当年的宫收视率仅次于春晚，那首爱的供养更是传遍大街小巷。4岁进入演艺圈，16岁正式出道，杨幂比任何人都要清楚这个行业的竞争有多残酷，所以她要好好利用好自己现在的名气。很快，《小时代》票房大卖，《古剑奇谭》火得一塌糊涂，杨幂凭借着过人的吸金能力成为最炙手可热的流量小花，但很快铺天盖地的争议和负面新闻随之而来，因为接了大量的戏，质量良莠不齐，人们叫她烂片女王，专演垃圾片，金扫帚最令人失望女演员奖她领了3次，豆瓣最渣女演员她领了5次，甚至在她后来想拍不一样的片子给自己翻身，可是观众并不买账，连人民网都评价需要给流量明星敲警钟。杨幂自己也亲口承认，一年之内可以拍11部戏，这样的工作量如何保证质量呢？只是对外，网友们对于她的评价是毁誉参半，有非常大的压力，对内也是，虽说她已经成了一线明星，但她的头上依然压着资本这座大山，说到底，在资本的眼里，她只是一个帮公司赚钱的工具，很多事情轮不到她说了算，她接的剧本要经过公司点头，赚来的辛苦钱要被压榨，分一大部分给公司，更重要的是，即便成了顶流，她依然没有太多的自主权和选择权。杨幂是一个有野心的人，她不甘心像其他明星一样乖乖当别人的赚钱工具，想解决目前的困境，解决的办法只有一个，那就是自己出来单干，成立公司，然后签不同的艺人，不把鸡蛋放在同一个篮子里面，把自己的 IP 摊弱。于是她选择孤注一掷，走上另外一条极为艰难的道路，想要不被资本压榨，那就要自己成为资本。他带着经纪人曾家和曾家的副手赵若瑶开了一家属于自己的公司嘉行，自己当老板，杨幂带着他的嘉行蹒跚学步，走得摇摇晃晃。这时候的嘉行还只是个不起眼的小公司，拿得出手的艺人就老板杨幂一个，那个时候一切都很难，没有人脉，没有资源，更重要的是没有钱。为了能够把公司撑下去，杨幂不得不逼上梁山，签下了著名的对赌协议，盛世影业出资3亿购买嘉行20%的股份，但嘉行必须在2015、2016、2017这3年里净利润达到3.1亿，否则就按照15%的年利率回购上市手中的嘉行股份。
当时的公司价值还是千万级别，三年要盈利3亿，何其艰难。这无疑是一场和魔鬼的交易，赢了那公司会走上一条康庄大道，但如果输了，杨幂可能要背负几个亿的债务，一辈子都还不清，但他别无选择。于是这三年里，他们公司一人的工作量直接拉满，只要能赚钱，质量好和质量差的都上。对赌的那三年里，杨幂交出了《怦然心动》《我是证人》等电影作品，口碑虽然都不算好，但胜在收入可观，票房分别为2.2亿元和1.6亿元。2015年，他们公司的净利润只有0.81亿，第一年才0.81亿。那如果后面都是这样，那这场对赌协议注定要输了。为了赚钱，杨幂不得不跑得更快，她疯狂接下了各种代言。据粉丝统计，仅2016年这一年里，杨幂手上就有12个代言，而她这一年更是集齐了2线杂志的封面。也就是在这一年，杨幂的口碑进一步严重下滑，因为她接了太多的工作，没有时间去沉淀，无法保证质量。在杨幂堪称疯狂的工作量下，这一年嘉行的净利润达到了1.29亿，相比去年的净利润直接上涨了59%。时间还剩下一年，但不得不说杨幂的运气真的很好。最后那一年，先是漂亮的李慧珍小爆，紧接着三生三世十里桃花大爆，嘉行一夜之间赚得盆满钵满。这部剧出来后，杨幂的商业价值直接登顶，培养出来的迪丽热巴更是热度一路飙升，比肩自家老板，成为嘉行旗下第二大顶梁柱。这一年嘉行净利润达到近2亿元，大大超过了当初的对赌协议。杨幂成功保下了他的公司，也让整个资本圈都看到了他的价值和能力，没有人再敢小看这个北京胡同里出来的小姑娘。这一切都被蠢蠢欲动的完美世界看在眼里。很快，完美世界宣布拟出资5亿购买嘉行10%的股份。也就是说，在资本眼里，现在的嘉行价值50亿。从2500万到50亿，杨幂只花了3年，杨幂终于成为了杨老板。娱乐圈是个圈，有人兜兜转转还是被甩到了圈外，有人咬牙坚持，终于拼到了圈里。对于嘉行的艺人们，自己的杨老板可谓这句话最好的诠释。以前很多女明星认为自己实现阶层跨越的办法只有一个，那就是嫁入豪门，但杨幂却走出一条不同寻常的道路，自己成为豪门。杨幂既像一只猫，又是一匹狼，她不像邓文迪就是只狼不猫，对自己想要的东西特别狠，有点嗜血，也不像许晴、舒淇、倪妮这种猫感很重，她们很美很气质，但你自己身处低潮的时候，很难从这种很猫很女的东西中获得重新站起来的力量。而杨幂简而有之，在杨幂身上取长补短吧，让别人看不到你的玻璃心，看不到你的矫情，有的是一次又一次触底反弹的茁壮强大。好了，本期视频到此结束，喜欢的就点个赞吧。